绅士态度的展现。工作时眼神专注，任何小细节都逃不过他的法眼。现在很喜欢直接这把钥匙，这次把随身碟。对于时尚更是侃侃而谈，他就是台湾 GQ 杂志总编辑杜祖业。原本要到中国大陆 GQ 当总编辑，却突然喊卡，全因为这件事。5月3号，台湾同事帮忙办欢送会，但仔细一看，杜祖业身上挂的背带上头写着反攻大陆，明明是玩笑话，却惹恼中国大陆。4号，中国版 GQ 发出具有政治意味的红头文件，杜祖业因为个人原因不被聘用，改由真名当总编辑。杜祖业撤换过程不到24小时，会有点夸张，可是我觉得没有很意外，他们一直都是很敏感，就是对这种字眼。maybe 我们去大陆工作，我们会说我们是反攻大陆，但只是一个玩笑话而已。可是他们太认真了，就是只要是跟他们抵制的言论，他们就会觉得很不舒服，然后就会想要去想办法去打压我。把创意和政治混为一谈，不止民众无法接受，陆委会也强力谴责。中国大陆应该充分理解跟尊重媒体，这件事也凸显了两岸在价值与制度上明显存在差距与强烈对比。呼吁国人到中国工作真的要当心，毕竟我们认为的小玩笑，看在他们眼中可能是碰都不敢碰的禁忌话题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周凯台北报道。